早安，几天没有来麦当劳喝咖啡了，今天又倒回来麦当劳喝咖啡，习惯性要喝咖啡啊。早上今天的麦当劳应该是没有什么人了、麦当劳来了，早安，早上一杯好喝的咖啡一级棒啊。那黑石包超好吃啊，喜欢啊，哇，咖啡好香哦，面包就是鸡蛋而已，没有肉的。加一杯咖啡，再加一个 Hazel Brown， 这样一 set 9块钱马币。我们不要吃到太多肉，因为那些肉是 processed food 来的，感觉到不是很舒服。一 set 9块，两 set 18块。现在9:50，人走到完了，要做工啊，全部要做工的。就我们两个已经退休人士，没办法。麦当劳出来了，现在我们要去多不一样吃它的炒米粉。新西兰的 Honda Service Center 和卖车的换来这里喽，好大嘞！这是顺香海鲜，转右进去就是去多不一样。多不一样，我们来了，很久很久没有去吃多不一样了。这里就是吉林的新西兰。这里有一间 Klinik Kesihatan Taman Selasih， 这里有名言 Dobitek 快乐仪，前面转左就是 Dobitek 了。这家果条汤一级棒，又是没有开，还是卖完了呀。多不香是这里，我们到了多不香，没有开，哈哈，多不香没有开啊，多不香没有开，我们就去吃别的，没事，去新西兰打把东西吃，差不多整个新西兰都给你们拍完了，那么我们就去明年了，炒一个小炒来吃就好。去回明年，明年好朋友的店，也是我们的老地方。这里就是名言。名言，你们要常常来吃，这里很好吃的，和老板煮的菜一级棒。我们来名言，名言这么早，哎呀，遇到我哥哥在这里呀、啊！名言，名言，别错。哇，家里头没有啊。魔术？哇，这个是名言拿手的。好，可以说讲这个叫做鱼头鱼。哦，是斑鱼头鱼。我啊，谂到而家系咁得闲，吃到干干净净的。猜猜看，我们吃多少钱？56块，鱼头哦是30，我哥哥请吃啊，谢谢啊，哈哈，明年的生意很好哦，人来了，人来了，这就是明年的菜单。看一下明年拿手的菜，哇、哦，好料。哇，这么多菜要出啊！吃饱了，回家回家。我们现在要去松安伦布喝咖啡。从吉林去松安伦布，只是4个km而已，很近的。松安伦
在老母里面有一家咖啡汤，还有卖榴莲。同样的路线，我们转右去这个跑步的地方，就是门框，在前面就是松安仁部了。松安仁部就要到了，前面就是了，有一个松安仁部小学，这里就是松安仁部小学。我们进去看一下它的乡村，这就是松安仁部的小学，很多新西兰的人来这里读书。松安仁部小学，新西兰的学生来这里读书，就等于在槟城州读书了。松安仁部的小镇，这是一个小乡村来的。松安仁部新村，谁的家乡在松安仁部可以看一下，一定很想念你的家乡了。所有的新村都差不多一样的，每个新村我去的地方差不多都一样，房子有大间有小间，很多都是自己在改造了的。这块地不知道干嘛，松安仁部学校。我也是第一次进来这样逛，前面有个神庙，应该是大伯公吧，做戏的时候在这边做。哇，这个草变成篱笆，好聪明啊。这是松安仁部居民的礼堂，哦，篮球场。松安仁部就是这么大耶，差不多我们逛完了。哇，这里的房子好旧咯，住在乡村好就是这样。路小到哦，前面一辆小车来就不能过了。原来这辆车是载那个 gas 来的，没办法过不了，我们只好退后，让他。哎，路好小，房子好旧哦。松安仁部的乡村新村就是这样的。有一家咖啡店，哦，转右，我是第一次来，前面是松安仁部的警察局。 OK， 我们出来大路，往左边那间咖啡店有卖榴莲，啊，去那边喝咖啡，就是这一家。旧了，不然还咖啡喝吗？那里去看一下，好像是休息是吧？什么都没有卖了，我是特地下来喝一下咖啡。他讲他的档口是早上5点多开始卖了。之前这里有卖榴莲的，每次我经过看卖很多榴莲。鸡饭也没有卖的，休息的，那些人买。
店就是这样而已，像那个木的店，唯一的一间两间店。这个包是工厂做的，松安乐木唯一的咖啡店。我们每天经过看到水，哎呀，顺便随便啊，停下来喝一下咖啡，什么都没有吃的，吃的都卖完了。随便买一粒包来吃了，看一下好不好吃。那个包，这就是咖啡包。哦，这个是豆沙包来的，巧克力包不错啊，好吃啊。一粒包，一杯咖啡，多少钱？3.8块。这边苍蝇特别多，因为附近有人在养鸡。这就是松安乐木，走喽走喽。这里还有一家咖啡店，也是没有卖东西的，吃了。我又来跑步喽，很多天没来这里跑步了。好多人啊，今天。快点去运动啊，运动可以给你带来快乐。看那些小瓜多么快乐。好的事情要常常去做，就要常常去运动。吉林的 Hotel Sri Malaysia 在这里湖边。Hotel Sri Malaysia， 我们去看看。这就是 Hotel Sri Malaysia， 吉林的。一条是水路，一条是走路的路，一条是竖排着直直的路。这个湖快没有水喽，再过多一阵子，肯定那个水就完了，干到完了。真正的健康不在医院里，是在我们的生活方式里，也是在我们的一日三餐里，你认为对吗？所以人生让自己快乐是最大的意义。只要看到夕阳是开心的，那么就多点来看，对自己的身体健康是很棒的。看了舒服就多看一些，怎么舒服就怎么过，哈哈。人与人比到最后就是比健康而已，所以要多运动，多运动，运动会给我们带来健康、舒服、开心。哇，好美啊，好美啊，好特别的夕阳，看得心情特别好。哇，好美，好美啊。好美，好美啊。回家，回家，运动了一个多小时，开心舒服了一个多小时，记得多点去运动啊！跑步运动对你身体健康还有很多好处。回家喽，不啰嗦喽，拜拜，回家。跑步回来肚子好饿啊。
有时候如果妈妈有做这个三杯黑米不带哇，一天可以吃五六次的饭啊，吃不会饱的，吃饱了又走去后面找饭吃，这个配饭一级棒，连再加上一粒鸡蛋更加爽。青菜那时候小的时候就没有兴趣哦，但是现在有了年龄，哇，青菜一定要吃，要保护我们身体健康。快来吃的，可以吃咯。老弟最喜欢的就是这鸡蛋，一面在家吃，一面看戏，太棒了。鸡蛋不带虾米饭，一级棒啊！哇，好吃啊，干干净净啊，不可浪费食物。